新冠疫情肆虐将近两年多的时间，卖场为了配合中央疫情指挥中心，纷纷设立温度计及酒精。这类型的二合一手掌温度计也非常常见。但你知道吗？这类型的体温计其实是不准确的。记者实测发现，同时间测量不同体温计，因测量部位不同，温度有明显差异。水温及额温更是相差将近一度。我们也实际走到街上采访，询问民众认为现在常见的手掌体温计准不准确。我也不知道，反正进去他就测吧。算蛮准的吧。还算准确。多数民众认为手掌体温计的数值能够参考，并且也时常看到餐厅业者使用。自动的这种设备，当客人进来的时候，他们能够自己去测量体温，然后再做那个手部的酒精消毒。对，就是比较方便，然后也是节省人力。许多店家为求方便，使用二合一的手掌体温计，而需要署公告这样的体温计其实并没有核准作为测量温度的医疗器材。我们手脚是在最末梢的地方，也就是随着外面天气的冷热，它很可能会有自己的收缩，所以说手脚去决定它自己的核心体温是有失公允的。随处可见的手掌体温计不能代表真正体温，本该是防疫措施，却成为防疫漏洞。究竟什么体温计才能准确测量温度？目前需要署仅核准五种体温计，包含额温枪、耳温枪、口温计、腋温计及肛温计。医师提醒民众不要仰赖公共场所的体温计，在家测量体温要选对体温计，也要用对方法，才能准确了解自己的身体状况，提前有效防疫。记者洪玉玲、何轩采访报道。